Tang Dynasty poet Dufu brought the realities of his time alive in the characters he wrote. 院外江头坐不归，水晶春殿转飞微，桃花戏竹杨花落，黄鸟时间百鸟飞。眼见客愁愁不醒，无赖春色到江亭，寄遣花飞深造次，便觉莺语太叮咛，熟知毛斋绝低晓，江上燕子故来频。 闲你点屋勤书内，更接飞虫打着人。二月已破三月来，见老逢春能几回？莫思身外无穷事，且尽生前有限悲。长断春江欲尽头，杖藜徐步立方舟。癫狂柳絮随风舞，轻薄桃花逐水流。 懒漫无堪不出村，忽而日在眼柴门，苍苔浊酒林中静，碧水春风野外昏。舍西柔桑叶可蔫，江畔细麦复纤纤。人生几何春已下，不放香劳如蜜甜。隔户杨柳若袅袅，恰似十五女儿腰。 谁为招来不作意？狂风晚断醉长条，江深竹径两三家，多是红花映白花。报答春光知有处，应会美酒送天涯。黄师塔前江水东，春光懒困已微风。桃花一株开无主，可爱深红爱浅红。黄四娘家花满溪。 千朵万朵压枝低，流连戏蝶时时舞。自在娇莺恰恰啼，不是爱花寄欲死，只恐花尽老相催。繁枝容易纷纷落，嫩蕊商量细细开。江边踏青罢，回首见旌旗，风起春城暮，高楼鼓角悲，胡掠何成胜。 干戈不肯休。闾阎听小子，谈话觅封侯。春来万里客，乱定几年归。长断江城雁，高高正北飞。江碧鸟逾白，山青花欲燃。今春看又过，何日是归年？日出立东水，云生蛇北闽。竹篙鸣翡翠。 沙僻五鲲鸡，皑皑花蕊落，霏霏蜂蝶多。幽栖深懒动，客至欲如何？舍下笋川碧，庭中藤次檐。地晴丝冉冉，江白草纤纤。岐王宅里寻常见，崔九堂前几度闻。正羡江南好风景，落花时节又逢君。